怎么了？怕你冷。我不冷，我还没整理完呢，松开。今天我把毛巾都洗了，你闻闻，香不香？香。我也觉得香。你拿行李箱干什么？我要去南疆。南疆？怎么又去啊？参加世界强红赛。你笑什么呀？没事儿，就是想到我们两个不也是在南疆那个城市重逢的吗？那个时候你在比赛，还是我会影响你让我走，没想到我们两个现在……我们两个跟那座城市有缘。我明天就走，要待好多天。那你要加油哦，男孩子出门在外呢，一定要保护好自己，注意安全，按时睡觉，按时吃饭，给你的电动牙刷记得带上，不要跟任何人起冲突。
好了，我陪你去就是了。陈清言，陈清言，这次你可得好好感谢人家杜凌峰啊，他为了这次比赛，又是赞助又是跑腿，可真是挺辛苦的。还有啊，那些参赛选手都是他一个一个联系来的，为的就是帮你恢复状态，让你熟悉大家，你可不能泄劲儿啊。我知道。而且估计他这会儿已经到比赛现场，正盯着各项工作呢。他这么有干劲儿啊，还是追小慈的时候。所以啊，人家真拿你当兄弟，你可不能小瞧人家啊。现在外界都传他是有担当的热心企业家、运动员的天使投资人，加上他之前在队里的专业形象，现在大家都说他是有为杰出青年。行行行，我记住了，热心企业家、天使投资人，这些我都记住了，别在我面前提他了。陈青言，都记住了。还没整理完呢，松开。我冷。你好，请问有什么需要？帮我拿个毯子。好，谢谢。请稍等。来，给您。谢谢。现在暖和了吧？不开心吗？陈清源，你还记不记得上次我们从南疆飞回来的飞机上，你说太香了，还要求江天给我换位置，记不记得？记得。我记得从我第一眼看到你，就觉得有一种很奇妙的感觉。后来我才知道，这是因为之前凝视过太多次，所以有那种很奇妙的想要靠近的冲动。怪不得你说什么信息素，不是信息素，是爱。唐心，我从来都没忘记你，我只是把那段记忆锁起来了。